欢迎收看老婆电影，今天为大家介绍到是一个女孩说出口的诅咒都会成真的故事，每天向你八小时。焦玉是办公室的女职员，对她来说，每天上班最大的乐趣就是打探其他人的隐私，说别人的八卦。一大早，小玉见到男同事脖子上的吻痕后，就立马召集了其他喜欢八卦的女同事在厕所开会，大肆说着谁和谁有一腿，谁和谁又分手了，甚至还造谣说同事自生活不检点染上了病。同事深知小玉嘴巴毒，对她说的话也就随便听听。这天小玉的快递到了，但是却不愿意自己去拿，叫同事帮忙代拿。同事推脱晚上和男友有约了，小玉立马就一句祝你们早日分手，随后使唤公司干杂活的职员塔普。可是塔普表示小玉买的是内衣，自己一个男人不方便拿，也拒绝了。小玉很生气，最近的毛病又犯了，骂骂咧咧地说希望塔普坐地铁堵车，明天就被公司开除。隔天同事告诉小玉昨天她和男友真的分手了，而塔普也被公司辞职了。小玉感到有点吃惊，于是询问塔普为什么被解雇。塔普说就是你昨天叫我坐地铁堵车被公司解雇了，昨天他出去送紧急文件，地铁真的故障堵了3个小时，文件没送到就被公司解雇了。小玉听了之后有点抱歉，就安慰了塔普几句，送他出了公司。到了午饭时间，平时对小玉爱答不理的男同事突然对小玉来了兴趣，两人你一言我一语的互相挑逗，随后还进入了无人的办公室准备大干一番。可是没想到小玉因为很久没有男友，饥渴的如狼似虎，抓着男同事就是一顿猛亲，吓得男同事落荒而逃。午餐结束，男同事把这件事在公司到处说，全公司的人都知道小玉欲求不满了，气得小玉大骂男同事坐电梯摔死。谁知下班的时候，男同事搭乘的电梯真的就发生了故障，从20楼急速坠落，当场身亡。第三天小玉照常上班，从厕所出来的小玉发现公司所有人都不见了，走到办公室才发现大家都在这里开会。小玉张嘴就是抱怨，怎么开会也没人通知等她，老板叫她别废话一起坐下来听。小玉刚坐下来就走神，看到报纸上刊登着男同事电梯坠楼的新闻，可是小玉看到男同事明明好端端的坐在自己身边呢，然后大家还讨论起报纸上的照片帅不帅，惨死的死相，还有都死光了之类的话。小玉越听越害怕，大声质问到底怎么回事。同事听到小玉这样问一片寂静，老板发话了，他说难道大家没有通知小玉？小玉瞥报纸上的另一篇报道，他们公司所在的大楼发生了爆炸，所有的员工都死了。小玉被吓得出了一身冷汗，原来同事们都是鬼啊。小玉想溜走却被大家绑了起来，小玉又哭又闹说自己没做什么坏事，不要缠着她。大家一听就开始纷纷指责起小玉来，说大家现在这样就是因为她的一张臭嘴。原来她诅咒完塔普后，塔普真的被解雇了，不甘心的塔普怀恨在心想要报复，于是借着大家喝下午茶的幌子分散众人的注意力，然后偷偷在公司安装了炸弹。引爆了炸弹后，全公司的人无一幸免，因为当时小玉在偷懒睡觉，在梦中死去的她对此一无所知。听完这番话，小玉愣住了，原来是自己害死了大家。可就在她伤心的时候，突然一个同事拿着蛋糕出现了，小玉心想什么嘛，原来是为了庆祝她生日的整蛊啊。同事见她如此执迷不悟，只好拿刀戳了她一下，小玉一点感觉也没有，再一看这个蛋糕写着忌日快乐，小玉只好接受自己已经死去的现实了。小玉事事要强，嘴贱不留口德，自以为是性格直爽，实际上只是借着性格不顾别人感受，随意戳别人痛处，无中生有，小事闹大，自己发泄自己的情绪。生活中我们应该都会遇到一两个这样的人吧，如果你遇到小玉这样的同事，你会怎么办呢？以上就是本期老婆电影为大家带来的内容，老婆电影每天都有新东西，喜欢就关注我吧。